今天给大家讲讲打呼噜的人要提高警惕，中医来帮你调理。这个打呼噜它主要是跟我们的这个鼻腔和气道的狭窄有关系，尤其有一些疾病，我们经常讲睡眠呼吸暂停症，它主要是跟心脑血管病相关，跟高血压相关。还有一部分人就是我们所说的喝醉酒了，或者是呢受风受寒，或者是呢吃的特别多，就是我们所说的偶尔打呼噜，这个问题不太大。如果你经常打呼噜的人，他就会发生一些危险，这时候你一定要提高警惕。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的时候，它就会诱发心脑血管病，这时候你要格外的警惕。而这个情况下呢，中医因为主要是打呼噜，主要跟我们的这个痰阻气道有关系，而我们的痰阻气道，中医讲跟脾虚有关系。脾虚痰湿的人，肥胖的人，喝酒喝多的人，吸烟吸多的人，往往都容易出现这种夜间打呼噜。如果一般的打呼噜没有呼吸暂停，喝完酒打呼噜，那这时候你要减少喝酒。嗓子眼里有痰，睡觉里呼噜有痰的声音，有痰鸣的声音，那这时候呢，第一个你要及时上医院来治疗。我们经常让好多人打呼噜严重的时候上呼吸机，上一个呼吸机来睡眠，包括一些个呼吸睡眠暂停的一个监测治疗。如果你是一般的情况下，我们中药有哪些调理方法呢？第一个，你经常出现这种打呼噜，痰多偏胖，这时候呢，你可以用陈皮和山楂水，每天晚上要来喝，一般的坚持喝一段时间，它就能够起到化痰降浊。平时你就可以用山药、薏米、茯苓粥。另外呢，就得少吃一些油腻大的，就是我们经常出现这种痰阻气道的。一般的情况下，偶尔打呼噜，受风受寒，或者是今天感冒了打呼噜，这时候我们要你晚上的时候喝一点花椒水，它就能够散寒祛湿，还能够补肾阳的一些作用。所以说打呼噜的人一定要格外警惕，尤其家里有陪伴的时候，一定要观察打呼噜一个情况，声音的大小，有没有呼吸暂停，要及时来治疗。